小丑来说，红色当然比蓝色重要，而我选择附魔之带跟水行者。附魔之带配合小丑技能很容易堆叠，水行者则是淹水时很好用，在淹水路面上行走可以获得额外跑速跟属性，事情就随便点，不重要，反正都不用钱。技能介绍：被动技能背刺，这个我有看，背后我就看一下下而已。造成暴击，不能在数秒内背刺同一个敌人。所以最好的使用方式就是一个一个刺遍全台湾，越到决定胜负的时期，更要频繁的去背刺别人，提高你的胜算。Q 技能神隐，小丑进入隐形状态并位于一段距离，放一坨屁在原地，适用于造势赶场。隐形效果在关键时期神隐也非常实用，告诉队友你只是一坨红色空气。W 技能韩家军，召唤一名韩粉。对经过敌方使出口水攻击。一技能收割飞刀，被动普攻可以缓速敌人，主动释放丢出一把缓速飞刀，敌方生命越低，伤害越高，配合符文灵魂收割跟凌虐效果很好。R 技能召唤副市长，召唤一名副市长进行游戏，让自己可以参加其他行程，丢下自己要做的事。副市长爆炸之后，会召唤多名韩粉。好，对面怎么到我们家？哎，队友赢了，什么情况？哦，拿走了，碎了。别追，别追，你们会快被打死了。哇，这一波不知道为什么我们赢了，其实应该是对方先守我们的，我们是被打的那一边。不过可能是因为我们一等比较强吧，他们一等有几只不知道在干嘛的角色。好，队友开兽，这样子可能会被队友送到2比2。哦，没有，3比2。不知道为什么队友还要打，刚刚正常来说应该是走回去下路就好了，因为对方一开始被我们杀的人已经复活了，他们要再打第2轮了，所以刚刚不应该再打。他们太贪了。哦，小张，很痛。一开始为了打架，我已经先把1瓶水喝掉了。那不算被蹲吧？他们肯定是主动上去打人的。一等对方没 CC， 嘉文、凯撒、猫咪没有一只角色有 CC 啊，他们不可能被蹲。他们一定是自己想要跟对方干架，所以才会跟对方打起来的。就他们太调皮了。哦，看看。哦，我不小心被他打了一下，掉1瓶水。我拉一圈回来了。哦，我的兵，运气不是到很好。我还想啊 ，CS 跟他是平的，甚至还赢了1只吧。看到嘉文试射，差不多回家了，钱蛮多的。
一把闪耀剑再加一个太初品，那当然是最好。哦，上了被单杀了。点燃的鳄鱼被伊瑞利亚单杀哦。这鳄鱼一开始还赢一个头哎，他是带点燃外加赢对方上路一把长剑，结果还被对方单杀了，蛮惨。这应该是实力的问题了。OK， 回家，钱刚刚好。OK， 这把我们打后期一定比对方强，后期有我跟我，所以我们后期蛮厉害的。看了一下，发现只有我是后期角啊！啊，猫大侠客。哇，这蝼蚁也是运气很好哎，掉一大堆东西给他捡。不过这蝼蚁打得蛮怂的，他不知道为什么不上来直接杀我。这蝼蚁可以打很凶的，没关系。哦，一直漏兵，这把漏好几只了。要不是这蝼蚁也是漏个不停。我有进化，他才要应该跟我打，因为我带进化。我扣血都是扣真的，而且他用点燃跟我换的话，我会没进化。我没进化之后，他再1到我就会死。Bang！ 哈哈，这蝼蚁怪可爱的。没中，中了我。Bang！ 舒服吗？换蝼蚁吗？会啊，只是蝼蚁太贵了，我真的买不起。我们队友已经在激烈的 communication 了，真稳啊！这蝼蚁不知道为什么会一直吃到我的照明弹。有不会的角色吗？我不打 AD 的啊，那种 AD 角我都不太会啊。除非那个 AD 会走去中路吧，像什么达瑞文这种，我可能就不会。死了，我还以为是敌人。啊，不可能回吧？对啊，不可能回。他刚刚在那里回，那就太奇怪了。怎样子都不可能在那个时间、那个位置回家。居然他不回，妈的，嘉文敢来烦我！要这样子搞是不是？他不好好吃他的6鸟，他跑来搞我，那就是欠扁了。报答，没差，我可以不用回家。可是这蝼蚁就不行了。蝼蚁一定要赶快想办法回家了。我赚一个160再走。你看，这把没有带 TP 了，所以也没办法在想回的时候回。带进化有一个好处就是会这样会比较好发挥啊。没错。
2把扫恩剑那是不得了，那有点太强了，要放一下水。他捡到一个虚弱，他很得意。好，把对方 干死了。上路鳄鱼输好多哦，他输对方30只兵哎，那是输到非常多啊，因为我觉得鳄鱼是合打伊瑞利亚的，应该是不至于到会输。就算会输好了，也不会输到那么多。嘉文士是应该要来了。就是超白痴的这个，你再点我就不玩喽，然后就一直平别人，你要人家不点你，你好歹也别点别人吧，就尊重这种东西是互相的。1分钟，我记得可以打3600个字吧。就过来看一下对方吃的怎么样。他们是吃定了，他们已经全部的人都在往那边集结。哦，按走把他勾过来。把他勾过来，那是有点尴尬，不过好像也还好。其实我们有点能打。完了，他哎 ，nice， 5点有用啊！我要这边。对啦，赚个160再走。好像不行哎，嘉文不会有大吧？其实我想要再吃一波兵，160赚到了，可以吧？一波兵没问题吧？可吗？不可以！你有大吗？你有闪大吗？干他死都不让我赚，我走了。5只兵而已也不行，他绕一圈然后来 gank 我，太扯了。太出品就差5只兵了，预示者还往中路喊。我觉得我被针对的很严重哦。中塔是不会掉啦，因为我中路的塔保护的蛮好的。所以哦，我这个炮弹很痛哦。所以哦，我把他们暴揍一顿哦，全部。
守一下，守一下。还有勾一个 ，nice， 大炮弹下去。生物塔给他们推，我要去忙我的。 我要去干我的大事，对吧？我估计打野也是不会让 buff 了，我只能自己想办法，让自己发育起来。OK， 血蛮多的，看一下削弱的线，削弱的线会慢慢进去啊。 是个很好的线，上路的线会过来，我去上路吧。胜败很肥哦，还好吧？其实我很瘦啊。发育至少是不差、啊，就还可以吧。天哪！他后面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啊？有哎。 他有大我就打不过他，没事。轻轻松松。今天我讲的话终于不是乌鸦嘴了。之前我都说他不会有闪吧，然后就交闪；他不会有大吧，他就交大。今天我说什么，对方都没有什么。 很开心，没办法，我刚刚玩的好，我躲掉1v2大。回补，哦，呦，危险危险！我觉得凯撒可能有大，他要是没大，我敢跟他打。 快走！能走多远就走多远。因为利亚为什么一开始不跟我打？因为他打不过我啊，他要等他的队友啊。他刚刚队友没到之前，他都不会跟我打。他后面跟我打是因为加文已经到了，然后我扭掉伊维利亚的大了，他的那个印记也已经消了。 而且主要也是，确实是因为我身上有那个飞机包，那个要攻要退都是我说的算。我想跟他打就可以跟他打，我不想跟他打我就可以不跟他打，全部都是我说的算。这把带进化好像没有什么用啊。不过带进化其实就是你带那个技能不一定是说你游戏会用得到。 主要是限制对方，让对方不会想杀你。一个限制的作用。他为什么不上去晕他？他上去晕他，我觉得我可以把交给秒。 无敌人应该要死了，交闪，蹦，蹦，哎，
不是很妙。猫咪这只角色追击能力有点太强了。哦，这个闪钩，哦，有这个进场 ，nice， 死光，可以快走 ，bang bang bang， 队友在干啥？队友轮流送头哎，我走了，看不太懂。哈哈，无情开上，那个线眼啊，去吃蓝。哦，我感觉嘉文可能会 EQ 这些鸟。Dominating， 下档。那里怎么会有凯撒？凯撒配猫咪感觉很厉害哎，对方没打野，他们这个开龙可能是一个会让他们全灭的局，他们没有资格可以开这条龙，于情于理。首先他们没打野，其次他们没地龙，所以他们在这里只能抓我们队友的失误，杀我的队友。啊，杀完我的队友之后呢，他们基本上还是没办法吃8龙，他们这里应该是要 recall 了。噔，飞机来了，送快递了！哦，小气，其实可以换我们吃啊，假设我们敢的话。还有啦，他过不过墙都会被我打死，只是看起来有点丑。吃个小的哈，把它吃干净。现在也没事干。Dominating 952伊维利亚，好肥啊！我觉得我们有机会被伊维利亚翻盘哎，被他一个角色。我们开动了，这里我不回。我要留在这里阻止对方。可是我没火炮，别慢慢打。嘉文没朋友了吧？小气。还有凯撒刚刚没飞我，凯撒飞我一切都完了。我感觉我拿红比较有用，我送他的1000，对啊，我给伊维利亚的。我也好想拿shutdown啊，对方的shutdown不知道被我们队友的谁拿走了，我一直没拿到shutdown。我是快要无敌啦。我这个出装其实有一个缺点，就是伤害会很低，伤害一定会比无尽火炮那一套低很多。可是我就真的优点就是不会圈我，然后 CDR 多20%，就看你怎么取舍。假设你要一直用 A 打架，最好还是无尽火炮那一套。我快死了，哦，刚刚差点忍不住。
敢调皮啊，猫咪！哦，路先吃招哎！哦，后面有伊维利亚吗？哦，伊维利亚在跟鳄鱼打，应该没事。可以，快把他杀死了！哦，他交闪 ，nice，100，好几个100，血。哦，这个虚弱有点感觉哦。蹦，切不开，轻轻松松。乌迪尔可以打伊瑞，可以啊，乌迪尔一定打赢伊瑞，伊瑞打不过他。加25。我想再赚点钱。再推个塔，碎了，摊到一个极致，回家。救命！危险！他们想要对我赶尽杀绝啊！哈！哇！我再摊这个蓝 buff 我就要死了，我走了。回家，安全。你想搞我？哇！他们大家一起上车哎，这就是一个团队吗？Pentakill 你在哪里 ？Pentakill， 我来了 Pentakill。Carry， 好，交换过来了。来教训这嘉文试试，接下来教训这凯撒，教训猫咪，教训凯撒，对对。什么欺负女生？我哪管他是男的女的，我全都打。我不分性别的，哇，这把真的是有点屌。我的飞机一直都很会打，你用护旗获得了 S 加，伤害也就一般般吧，勉强满意。好，谢谢呱的订阅，感恩，谢谢新干爹。